大鱼吃小鱼，为了生存也是没办法。蓝色大海里的缤纷生命，生命脉动 Life。 谁是海洋世界最恐怖的掠食动物？是它还是它？海底的生物又是如何繁殖下一代宝宝的呢？2月18号晚上10点全纪录，生命脉动鱼类单元就在公视13频道。